大家好，欢迎来到微雨时光。记得我在5岁那年呀，在一个夏天的夜晚，我躺在户外的竹床上，仰望着满天的繁星，突然之间就想到一个问题：100年以后我在哪里呢？我问爸爸，爸爸笑着说：100年以后人都成了黄土，什么都没了。5岁的我突然对死亡就有一种莫名的恐惧感，突然意识到人原来是会死的，生命竟然不是永恒的。人可以不死吗？相信有很多人都曾经有过这样的疑问。今天我想跟大家来一起探讨一下关于死亡的话题，也许思考过后，我们对于生命会有更深的解读。大家别忘了订阅我们，并且打开小铃铛，节目更新的时候会及时通知您。苏奥奇是一位年轻的美国女子，她的人生才刚刚开始，充满了梦想。谁知道天有不测风云，她被诊断出罹患恶性脑癌，医生说还有1到2年的生命。苏奥奇大学里主修神经科学，她不甘心就此了结一生，于是呢，她开始在社交媒体红底网上和脸书上募捐，希望能够筹集到8万美元的资金，用低温冷冻技术把自己的头脑保存起来。2013年，如其所愿，苏奥奇的头颅被保存在美国阿尔科公司特制的钢桶里，他的生命被永远的定格在23岁。现在世界上有超过300个冷冻人和40多个冷冻的宠物，他们都希望有一天死亡就像疾病一样的可以被治愈，让他们有机会死而复生。2019年的4月17号，自然杂志公布了一则猪脑死亡后在体外存活了数小时的论文。论文来自耶鲁大学医学院的研究团队，他们为了研究脑细胞死亡以后还能不能够被修复，制作了一个名字叫做体外大脑的培养系统。研究人员从屠宰场获得了32个肉猪的大脑进行实验，实验时间选在死亡以后的4小时，也就是通常确认已经脑死亡之后。实验结果令人震惊，研究人员发现在体外大脑培养系统中，死亡的细胞开始减少，而且部分脑细胞的功能得到恢复，神经细胞膜重新的产生了电位变化，也就是说呢，部分的脑细胞又活过来了，并且重新开始工作了。如果脑细胞的死亡可以逆转，那医学界对于死亡的定义就需要重新的审视了。到底什么情况下可以确认一个人死亡呢？目前对于死亡的权威界定是脑死亡，不论病人的心脏是否还在跳动，当大脑维持生命的功能不可逆的丧失，那么这个人呢就被判定死亡了。越来越多的国家在临床中将脑死亡作为最科学的死亡判定标准，但是生活中有很多被界定为脑死亡的植物人，最终在他们亲人的照顾下，经过十几年甚至几十年的沉睡，最终醒过来，恢复正常的生活。这样看来呀，把大脑的活动作为判定人活着的标准似乎并不科学。1980年的12月，罗杰莱文在科学期刊上发表文章，题目是我们真的需要大脑吗？这篇文章详细的探究了英国神经学家约翰洛伯对于脑水肿患者研究的其中一个案例。有一名大学生的 IQ 高达126，拿了数学专业的1等荣誉学位，社交表现也完全正常，但是在脑部扫描中发现他实际上没有大脑。正常人的大脑的皮层的厚度呢，一般是 4.5 厘米，但是呢，它只有薄薄的1毫米，剩下的部分都充满了水样脑脊液。洛伯还发现其他有趣的案例，证明无脑现象并非独一无二。事实上呀，在他的研究中，一半人的大脑中超过 95% 的区域都是脑脊液，但是 IQ 指数呢却依然超过100。2007年英国医学权威杂志《柳叶刀》上谈到一个44岁的法国男人，他因为左腿有一些毛病去看医生，结果呀，医生在给他做大脑 CT 和核磁共振扫描的时候，惊奇地发现他
她的脑室里充满了脑脊液。那些本该正常的脑组织因为脑脊液的挤压薄得就像一张纸。脑力测试显示她的智商是75，虽然比普通人要略低，但是呢还远没有到智障的程度。而且啊，她的生活过得也很美满，早已经结婚并育有2个孩子，而且还是一位政府公务人员。这些研究似乎证明，人的大脑并不是人的意识载体，有些人没有大脑也可以有正常思考和生活。那人类的意识活动如果不是来自大脑，到底是来自哪里呢？荷兰格罗宁根大学的科学家在神经量子学上阐述，人的大脑不是孤立处理信息的器官，而是一种身体器官和宇宙空间之间信息交换的处理中心。2010年，再生医学专家罗伯特·兰萨，他根据量子力学和天文物理的理论，提出了生物中心论的理论，认为研究生命和死亡才是探索宇宙本质的正确方向，而意识是超前于物质宇宙的存在。兰萨的理论认为，意识不会因为人的肉体死亡而消失，仅仅是随着人的死亡而变换存在的位置。意识根本都不是大脑的产物。如果意识不是大脑的产物，那大脑只是一个信息接收站，一个加工厂，那意识就可以独立于大脑存在，甚至可以脱离肉体存在于体外了。复苏期刊上发表的一篇论文记载了 A 先生的故事。研究人员都认为，当心脏停止跳动，并且不再向人脑输送血液的时候，所有的意识都会立刻丧失。但是 A 先生在死亡之后仍然记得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医护人员拿起一台自动体外除颤仪，希望能够通过电击的方式恢复他的心跳。A 先生听到一个机器一样的声音说了2次，电击病人。在这2声命令之间，他向上看了看，发现一个古怪的女人在房间角落里接近天花板的位置召唤他。他遵从了他的召唤，离开了自己冰冷的身体。A 先生后来回忆说，我感觉到他认识我，我感觉我信任他，我感觉他在那里是有原因的，但我不知道是什么原因。紧接着我就飘在空中，低头看着我的身体，旁边是一个护士和另外一个光头的男子。医院的记录后来证实，自动体外除颤仪的确发出过2条语音指令。尽管 A 先生在丧失意识以前从来都没有见过房间里的其他人，但是他对于这些人以及他们的行为的描述同样非常的准确。他描述了大约3分钟时间内发生的各种事情，但是根据已知的生物学知识，他在这段时间里根本都不应该有任何的意识。美国医学家杰弗瑞·朗恩博士在他的著作《神与来世》中指出，基于4000个濒死体验病例证实，人能够在大脑毫无生理功能的情况下看到、听到甚至接触到真实的景象，甚至很多人包括无神论者得到神的指示，并且能够在濒死之后回忆当时的所见、所想、所听以及所感受到的情形，而且通常他们的生命观和世界观在重生以后发生了很大的改变。研究人员认为，人的意识就是人的灵魂。英国医生山姆·帕尼尔，他是世界上第一个用科学实验证明意识或者灵魂真实存在的人。他的实验设计是，如果病人死后灵魂能够飘起来，还能够看到自己的身体，看到医生们在抢救他的身体，看到天花板上的灯，那么如果在天花板的下方放一块板子，板子上面放一些小物件，只有山姆医生自己知道是什么，别人不知道，那么灵魂就应该能够看到这些小物件。如果这个病人能够被抢救过来，能够说出板子上有什么，那么就能够证明灵魂是客观存在的实体。山姆医生对100多个病人进行了研究，发现，其中有很多被抢救过来的病人醒来以后都能够说出自己灵魂离体的时候看到的景象，特别是板子上的小物件说的全都对。
山姆的实验获得了成功。当意识，也就是灵魂，脱离肉身的时候，人体进入临床死亡状态，身体无法感知来自感官的信号，心脏停止跳动，大脑停止工作。但是当意识回到身体当中，死去的人复活，就能够说出死亡状态下围绕自己的肉体所发生的一切。如果意识不再回来，那这个人就真的肉身死亡了，灵魂可能进入其他的空间，比如说像天堂或者地狱，或者去做其他的事情，比如投胎转生。而那些希望有朝一日能够复活的冷冻人，如果他们的意识不愿意离去，另外空间中的法则也允许的话，或许他们真的有可能起死回生。不过生老病死是人生的过程，一切都有定数。当人活着的时候，感觉自己不想就这样死去，因此呢，就留恋人世，希望有一天起死回生。而真的脱离肉身之后的灵魂，或许他并不会这样思考问题，他们或许会因此感觉到摆脱束缚，得到解脱。宗教中就认为，肉身不过是一个皮囊或者是一件衣服，人的意识和灵魂才是真正的自己。人类对于死亡的恐惧从来都没有消失，对于物质世界的人而言，能长久地享受物质是最现实的追求，而那些已经超脱出物质世界的人，他们已经发现人类的意识才是生命的永恒，提升意识的维度才是生命的升华。不过这好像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只是一种可笑的想法。好，今天我们关于死亡的话题就说到这里，喜欢微雨的分享，别忘了点赞、留言和转发，我们下次见。